同学聚会上玩折手指，要说自己做过别人没做过的事。眼看着要输了，我脱口而出，我被绿都不知道，还陪前男友给别的女生选礼物。可是我忘了那个前任就在现场。大家不约而同地望向董卿野，他却满脸疑惑地望着我。大学同学聚会，我本来是不想去的，闺蜜软磨硬泡让我陪她去，我没辙了，再三跟她确认董卿也不会去，才松口答应。结果我们都到齐了，班长却说今天还有位神秘来宾，临时空出时间，正在赶过来的路上。我有种不好的预感。就在大家七嘴八舌的猜测是谁的吵闹声中，董卿也出现了。她随意地穿着 T 恤，额前微微凌乱的碎发，清晰的下颌线，笑起来还是跟从前一样，很乖。这该死的少年感！她一进来，我们的眼神就撞上了。我快速移开，转头用眼神质问闺蜜。她一脸惊慌，用口型说着我不知道，真的不知道。一抬头，又对上了董卿野毫无波澜的眼神。我低下头喝了口水，心里念叨着没事没事，不就是个前任吗？他都没什么反应，我也可以。可在座的同学那等着吃瓜的神色，却让我有点不自在。当年的我们在全校都有点知名度，我们相处的日常偶然被拍到传到了网上，那条视频爆了，评论里纷纷表示被甜到了，还有同学前去围观，各种评论证实我们在现实里就是很甜。在一起的那几年，董卿野宠我宠上天，很多学妹拿着董卿野当示范，说这辈子要谈个这样的。就连学校门口卖小吃的小摊老板都笑眯眯地对我说，你男朋友对你真好啊。很多人都以为我和董卿野大学毕业就会结婚，毕业前夕突然分手，很多人惊叹惋惜。我对外宣称性格不太合适，和平分手，还是朋友。实际上我们闹得有点僵，为了立过的人设，避免他们无聊的猜测，我站起来敬了董卿野一杯酒。那个谁，最近有阵子没见了，我先干了。说完，我端起酒杯一饮而尽。结果原本热闹的氛围一下子冷清，他们面面相觑，更好奇了。闺蜜关心的小声儿问我，江林，什么情况啊？你喝多了呀？董卿也看过来，有种疏离感，看了一眼我空着的酒杯，握着酒杯的手松开了，看都没看我，直接说道，不好意思，最近身体欠佳，喝不了酒。他说完，他倒了一杯水喝了。我一愣，当年我们出去吃饭，只要我喝酒了，他为了照顾我，宁可拒绝朋友，也绝对一滴酒不沾。当然，现在他肯定不会是为了我，我只是觉得有点尴尬，恨不得马上离开这里。班长打了圆场，端起酒杯，提议多年不见，大家一起喝一杯。我松口气，决定接下来做一个安静的哑巴，不准备再开口说话了。结果一溜号多喝了好几杯，我忘了我的酒量根本不行。饭后有人提议玩折手指，每个人要说自己做过别人肯定没做过的事，最后输的人罚酒。我眼神涣散，晕晕乎乎，反应都慢半拍。轮到我时，我一个机灵反应过来，强烈的好胜心让我快速头脑风暴，酒精的麻痹作用让我忘乎所以，嘴比脑袋快。我脱口而出，我有个前任，我被他绿了都不知道，我还陪着他给别的女生选礼物。在座的各位，是不是没人和我一样惨？现场异常安静，我晃了下脑袋，看到大家的目光不约而同地聚焦在董卿野身上，而董卿野也像吃到瓜一样，震惊地看着我。我瞬间清醒了50%，表面强装镇静，内心在咆哮。天哪，江林，你在口出什么狂言啊？这件事除了我，没有第二个人知道，却从我自己的口中大声宣扬了出去。
今天的黄历一定写着不宜开口，禁言。聚餐结束，我想偷偷的溜掉，可是酒精的后劲儿太大，身体不太听使唤。下楼时，我扶着楼梯扶手，小心地迈着台阶，不小心踩到什么，一下子后仰过去。有人扶住了我，我回头发现是董卿爷，他怕我挣脱似的，下意识地用力地扶住我。你踩到我的脚了，别动，你都站不稳了，我扶你下去。煎熬地走到1楼，我想赶紧挣脱开董卿爷。热心的班长正在安排大家回家，看到我们犹豫了一下，说道：卿爷，正好你没喝酒，你送江林回去方便吗？我赶紧开口，我没事，没喝多，我自己可以。董卿也没有再废话，直接把我扶上了车，远离了人群，和他单独待在一个空间里，我反而比在饭桌上稍微放松了些。我用沉默掩饰尴尬，头晕得不行，顺势闭上眼睛，耳边传来董卿爷的声音，带着微微的责备：你不能喝酒，为什么还要喝那么多？条件反射，我嘟囔道，跟你又没有关系。他停顿了下，悠悠道：那你说的那个绿你的前任，总跟我有关系吧？我一下子睁开眼睛，碰上了董卿爷柔和的眼神，盯得我很不自在。我的脸开始发烫，我难道就你一个前任啊？我不能再交别的男朋友吗？董卿也没回复，只是淡淡的笑了一下。我才想起来，刚才玩游戏单身3年以上那个选项，我跟着折手指。我深呼吸，调整了下气息，不想再继续说话，转身打开了车窗。清凉的风涌进来，吹了吹凉风，好像清醒了一点。我转过头看着董卿爷，不知道哪里来的冲动。对，是你。那件事你应该比我清楚，你不用解释，不把证据摆在面前，你们男人都不会承认。而且我不想再追究这些，没有任何意义，都过去了，我们以后也不会再见。我只是不明白，不爱可以分手，为什么要用这种方式呢？董卿爷，你这个渣男！一顿输出后，不知不觉满脸都是眼泪。自从知道被绿后，这些话不时地在我心里盘旋。我以为我不在乎，或者说我要让自己不在乎。我不想沉浸在那种情绪里，想快点走出来。可能是在心里压抑过久，它反弹了。后来发生了什么，我记不清了。第二天早上，睁开眼睛，瞬间感觉到头痛袭来。有那么一瞬，我以为昨天的一切都是梦。等我看到周围陌生又熟悉的环境，我一下子就惊醒了。这是当年我和董卿也一起租的那个房子。我快速环视四周，确定就是。我下意识掀开被子，我居然穿着的是当年和他穿过的情侣睡衣。大脑一片空白，昨天晚上到底发生了什么？算了，不想了，还是先离开这里。我蹑手蹑脚地到阳台晾衣杆拿我的衣服，董卿也好像不在。我快速换好衣服，逃离前仔细看了下房间内的陈设，还和从前一样，那是当年我们按照想象的家的样子，一点一点布置的。这又能说明什么？大概他懒得换。渣男就是渣男，这个事实无法改变。我刚踏出单元门，就收到了董卿也发来的信息：江林还这么喜欢不告而别？昨晚的事，你不觉得你应该负下责任吗？当年他说在定居国外的姐姐过几天回来，带我一起选了见面礼。我也很重视，毕竟第一次见他的姐姐，和他认真地挑选了很久。结果当天晚上，我看到他开心地和一个女生拥抱，他们一起上了他的车。而那个礼物，当时他说就放在车上吧，更方便。我浑身颤抖，下意识拨了他的号码，没等接通就挂断了。我不知道我要问什么，我也不知道我想听到什么答案。那是我爱的人，他对我撒谎抵赖，还是直接承认，我都没有办法接受。
我的世界崩塌了，但是我残存的理智告诉我，不可以纠缠不清，不可以动摇。有些底线越过就不能原谅。趁他还没回来，我回到住处，简单拿走了重要的东西，给他发了信息就关机了。他找过我很多次，想知道为什么，我一律回答不爱了。最后一次，我的心被搅得很乱，直接对他说了狠话：别再来找我，我不想再看见你，不爱了就是不爱了，你这样让我很痛苦。他愣住了，眼神里有什么破碎了。从那天开始，他没有再来找过我。后来我听说他也在行业内工作，我们的行业圈子很小。我刚开始有些心神不宁，想过会不会再次遇到他。他一如既往业务能力很强，我听到过这个名字很多次，就是没有再遇见过他一次。这样就好，分手就代表缘分已尽，没有必要再重逢。不过他说的为昨天晚上的事负责，不会是我定了定神。算了，以后不会再见了，不要想了。到公司后，我简单处理了下工作，跟着领导外出参加行业交流会议。进入会场，我就整个人僵住。董卿也居然也在，还是第一次看见穿正装的他，真好个斯文败类。我马上移开视线，全程看向地面，希望他可以装作没看到我。领导热情地跟董卿也打招呼：小董，难得在这里见到你呀。今天来这里有想见的人，特地抽了时间过来。此刻我感觉有一道视线在我的身上停留，江林，好久不见。我被惊到抬头，董卿也意味深长地看着我。领导知道我和董卿也是大学同学，我只好硬着头皮和他假装寒暄了几句。会议结束，我四处看了都没看到董卿也，松了一口气。结果一出大门，站在门口的董卿也竟直向我走来。老同学，好久没见了，今天中午一起吃饭吧。当着各位同行的面，他可真是自然又坦荡，我也没办法直接拒绝。剩下我们两个人时，我委婉道：不好意思，我想起来我还有事，不能和你一起吃饭了。好，那就改天。我点点头，又发现哪里不对。不是，我的意思是，我们以后还是不要再见面了。董卿也叹口气，无奈道：只是昨天晚上我折腾到半夜，没睡好，早饭也没吃，你总要负下责吧。我的脸瞬间蹿红，条件反射地反击道：你趁我喝多了，对我图谋不轨，到底是谁要负责呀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，大家都是成年人，谁也不用对谁负责。董卿也挑起眉毛，嘴角微微上扬。你想的是什么？昨天晚上你醉得不省人事，我好不容易把背上楼，又不知道你家密码，你又吐了自己一身。我只好带你回家，收拾好已经后半夜了。你请我吃顿饭，不过分吧？我的脸更红了。几年不见，董卿也怎么变得如此无赖？我马上整理好情绪。不好意思，昨天晚上麻烦你了。不过我等会真的有事，改天可以吗？董卿也收起笑容，正色道：我会一直等你，等你准备好。他最好没有话里有话。回到公司，于彻走到我的工位，一屁股坐在了旁边的椅子上。林姐，听说今天交流会董卿也学长也去了。是啊。我不知所以地看着他。林姐，你和学长有可能会复合吗？我一整个斩钉截铁：不可能，这辈子我们都不可能复合。这样我就放心了。我反应过来，愣了一下，看着眼前的于彻。于彻一脸笑意，隐藏不住。他是我同校学弟，小我3届，他自然也知道我和董卿也的故事。从他进公司，好像跟我混得比较熟，就像个跟屁虫一样，喜欢出现在我的身边。除了这一点，他对我跟别人好像也差不多。我一直也没多想什么。可是他刚才的那句话是什么意思？
他有点不对劲，但是我没有证据。下班后，公司组织聚餐，我不想喝太多，毕竟昨天刚出过洋相。领导喝了酒，话开始多起来。小江，看你和小董挺熟，你之前怎么都没提过你们在大学时期是男女朋友啊？我尴尬地笑了笑，没有回答。我祈祷着领导八卦可以，但是别太八卦。我看着周围同事投过来的目光，我不想再经历一次被围观的尴尬。我只好硬着头皮，想用喝酒来掩饰不自然。于彻自然地轻轻按了下我要举杯的手，他举起酒杯，连敬了领导好几杯。领导的注意力被转移，没有再追问我的私事。接下来，于彻好像盯住了领导，一直在陪他们喝酒。我感激地看了看他，他微微侧身，冲我咧嘴笑了一下。聚餐结束，我看着有点站不稳的于彻，跟领导说我送他回去。于彻听到马上回答，领导放心，我送林姐回去。我笑了，今天谢谢你，你喝了不少，我送你上车，这里离我家不远，我走回去就可以了。于彻歪头想了一下，这样我走路送你回去，顺便就当醒酒了。上一秒我们走在入夏的晚风中，下一秒他被绊倒，整个人倒在了我身上。我使出全身力气扶住他，他一下子抓住了我手。等他站稳，我抬头对上了他的目光。林姐，我其实挺喜欢你的。啊，弟弟你喝多了吧？于彻收起了嬉皮笑脸，认真地看着我。他抓住我的手，微微出汗。林姐，从现在我就叫你江林。江林，我是认真的。我懵在那儿，我感觉到我的脸一定很红。于彻松开了我的手，我就是想让你知道我喜欢你，不想让你被蒙在鼓里，别有心理负担。好了，我不需要找证据了，当事人直接主动招了。和董卿也分手后，我一直单身。闺蜜试探地问过几次，是不是还没放下董卿也？得到否定的答案后，她一直张罗给我介绍帅哥，都被我婉拒了。即使我嘴上说着早放下了，我还是不确定自己是否已经准备好重新开始。就像现在，我也还是不确定。第二天，我一进办公室，在座位上呆坐的于彻立马头过来一个无比灿烂的笑容。我点了点头，下一秒他靠过来，江林，附近开了一家店特别好吃，中午我们一起去吃吧。我白了他一眼，在单位你还是叫我林姐吧。于彻压低声音，我还是喜欢叫你江林。然后他闪到自己的工位。中午一到，于彻就准时出现在我面前，拉着我的胳膊就往外面走。之前他偶尔也会这样，现在我突然变得有点不坦荡了。他倒是跟之前一样大大咧咧的。我任由他拽着进了电梯，电梯里人很多，我们靠得很近。他努力地撑着，不直接挤到我身上。电梯开了，人群往外挤，把我们挤在了一起。我不自在地抬头看了一下于彻，转过来的时候，我看到了电梯门外的董卿也，他正黑着脸看着电梯里的我们。于彻很自然地和董卿也打招呼，学长你好，我叫于彻，也是 A 大的。董卿也微笑着和于彻握手，余光却看向我这里，我也被迫上前打招呼。你怎么来这里？来办事吗？找你。董卿也言简意赅。我愣了一下，想也没想直接回答，你有什么事啊？我们现在要去吃饭，要不你等会，我思考着要怎么开口推辞。那正好，我也还没吃饭，一起。没等我回复，于彻大方道，学长，那正好，早上我和江林说了，要去附近新开的那家店。听到这句话，董卿也的脸更黑了。我的左边是黑着脸的董卿也，右边是看起来没有任何波澜的于彻。救命，这是什么奇怪的组合？到了餐厅，
这两个人直接面对面坐下。我看了看他们身旁空的位置，又看了看他们看着我的眼神，有种莫名的对峙感。我站在旁边犹豫再犹豫，我决定喊服务员在旁边再加个椅子。我还没开口，董卿也轻叹口气，从位置上走出来，示意我到他的位置上坐着，然后一屁股坐到了于彻的身边。之后他俩交换了下眼神，像没事人一样谈论起了工作。虽然这样，我还是深深地体会到了什么叫食不知味。最后这俩人又左右护法似的把我护送回了公司。在公司大门口，于彻站到我身边，学长，下次有机会在一起吃饭，我和江林先回去了。董卿也垂下眼眸，若有所思地轻轻点了点头，然后旁若无人地看着我。哦，对了，你上次把口红落在我那儿了，有时间带给你。董卿也是有什么大病吗？他找我干什么？还故意那么说。我忍不住在工位上扣着手机和闺蜜吐槽，这还不够明显吗？他明明就是想吃回头草，他是故意说给弟弟听的。江林，你听我的，选弟弟，不要选有前科的男人，就算他帅也不行。我只希望他不要再出现在我的面前了。下午出门办事，结束后直接回了家。这2天太累了，到了家倒头就睡。醒来直接拿着手机准备下楼吃饭，一开门就看到了站在门口的董卿野。我被吓了一跳，直接关上了门。江林，我看到你了。门口传来董卿野没有感情的声音。我推开门，董卿野，我们谈谈吧。你能不能不要再出现在我面前了？当年分手时，我跟你说得很清楚。董卿野一脸忍不住的笑意，拿出一个袋子，轻描淡写道：我是来送你落下的东西的。我打电话你一直没接，就直接过来了。我机关枪似的气势戛然而止，气冲冲地说了声谢谢，夺过袋子转身想要进去。董卿也拉住我要开门的手。其实我是担心你。什么？我一脸疑问。你一直没接电话，担心你是不是病了？是不是出什么事了？是不是跟别人跑了？董卿也语气越来越软，就好像撒娇的小狗。我抽出了我的手。我就算和别人在一起，关你什么事？董卿也认真地看着我。江林，当年的一切都是误会，我可以解释。我打断他，过去的事不要再提了，我不在意了，你也不需要这么执着。我们已经没有任何关系，也不需要再见面。就算没有这件事，我们也不合适。我知道你做什么都胜券在握，可是请你不要觉得我的心意没有变，我一直在等你，或者我一定要接受你。董卿野的表情淹没在阴影里，没有再说什么。他静静地站着，看着我关上了门。过了一会，他发来一条信息：你是不是还没吃饭？我点了外卖也会到，记得好好吃饭，要不然胃会疼。我盯着手机，屏幕出了神。我知道自己在回避那段感情，也在回避内心深处更难释怀的东西。我刚才话说的那么狠，他应该不会再出现了吧？第2天一整天，董卿也没有再出现。傍晚，有人敲门，我犹豫了下，还是开了门。门外站着的是当年董卿也拥抱的那个女人。我就像被电击到了一样，不能动弹。是江林吧？对方先开了口。不好意思，就这么贸然上门了。我是董青梅，是董卿野的姐姐，方便的话可以进去聊一聊吗？我木然地点点头。前几天，董卿野联系我让我回国，说当年和你有误会，想让我当面来跟你解释。我处理完手里紧急的事，昨天晚上落地。结果，董卿野说暂时不用了。当年他让我回来，说要一起吃饭见个面。我们父母平时很忙，小时候我们在一起时间最多，跟我最亲。
他那个性格，没做到之前绝对不会说。可是那时候还是有点兴奋的，偷偷告诉我要在毕业时和你求婚。我也是后来才知道你们分手了。虽然这一次他还是什么都不说，我知道他一直没放下。就算你们最后没有在一起，我也希望你们之间别再有误会。董姐姐的声音平和又温柔，我听出了惋惜。我平静地道谢，送她出门。回到房间里，看着外面沉静的天空，回忆控制不住涌上心头。董卿野这个人话不多，成绩一直很好，组织各种活动也很拿手，在系里很出名，很多女生都知道他，但是没有一点绯闻。有的同学开玩笑，他这个人好像做什么都很有把握，谈恋爱不会也做足功课再表白吧。我们有合作的课题，有段时间一直待在一起，没有任何人怀疑我们的清白。结果没有任何征兆的，董卿也跟我表白了。我看着他因为紧张有点语无伦次的样子，那一刻我的理智也许还在犹豫，但是加速的心跳已经给出了答案。他当晚就在朋友圈里公开我们的关系，昭告天下。他对我很好，我不过是念叨下有点饿，他累得回来就瘫在床上，还是问都不问就起来给我煮面。我随口一句某个地方好漂亮，他就默默做好攻略，买好票，备好行李，在一个假日早晨直接拉着我去了火车站。没有过不耐烦，没有发过脾气，细心到我说把那本书递给我，递过来也是翻到我放书签的那一页。记得我有一次问他为什么要对我这么好时，他的回答：你是我的家人，我做这些在我看来都很平常。遇到董卿野，我感到自己很幸运，也很幸福。可是时间越久，我的内心越不安。我发现我刻意回避的问题好像又开始困扰我。有一次，董卿野不经意地对我说：江林，你好像没跟我主动撒过娇哎。他说完就忘记了，可是我却反复想了很久。是啊，在别人眼里很简单自然的事情，对于我来说却是生疏又困难。在我的成长过程中缺漏的，我需要努力拼凑的碎片，到底还差多少块？我永远记得高中时，我听到同学谈论和父母的关系时，我有多震惊。他们居然和爸爸关系好到可以挽着胳膊，他们可以和妈妈大方的开玩笑，他们可以和父母那么自然的亲近。原来他们家和我家不一样。我不敢和我妈开玩笑，甚至说话也要反复斟酌，因为我不知道我做什么说什么，她会大发脾气。我记得我不小心把玩具娃娃弄坏了，她冷漠地骂我什么事情都做不好。青春期我的一句顶撞，她能气到大喊大叫，最后心脏病发作倒地不起。至于我爸，生疏的程度就是那个人而已。小时候他常年在外出差，长大后我们在家可以好几天说不上几句话。他不爱说话，外面的人都说他脾气很好，但是我知道他在家里脾气很差，他们吵架时会生气地对着家具又踢又踹。他们经常半夜吼叫着吵架，小的时候我害怕的哭，长大了我从不说话，装作不知道。在没有参照组的时间里，我早已习以为常。有些标签已经打进我的生命里，只是当时我还不知道。虽然我完好无缺的长大，内心一直都是残缺的。我幻想过爱情，但是我面对异性，连说话都会紧张。有异性追求我，我的第一反应是害怕逃避。初恋时，我以为我得到了救赎，我毫不保留地诉说内心的痛苦不安，把最真实的自己全盘托出。我以为他会无条件爱我，其实他没有那么爱我。我的任性哭闹求在乎，很快让他失去了耐心。他要离开我时，我又拼命的祈求和忍耐，希望能够挽回。那段感情，我消耗了全部的自己。最后我明白了，我索取的是我本来就没拥有过的东西。原来我只是从来没有被爱过而已。我遇到董卿野时，我以为我已经准备好了。
和他在一起，我真正的体会到了什么是被爱，但是我也学会了伪装自己。我时刻提醒自己，不要表露真实的自己。即使知道他有一些很好的异性朋友，我也没有过问过。一方面我很信任他，另一方面我在压抑自己所有的可能的疑问。我也试着改变自己，试着主动一点点，就这么简单的，我却用了极大的力气。而对于他不说口的想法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问起。虽然我很在意他，但是他到底能感受到几分，我一点把握也没有。直到那件事，我才明白我有多么不堪一击，连询问的勇气都没有。我整个人崩溃到失声，我不想再变回那个祈求被爱的角色。如果那是个误会，我会怎么样？夜已深，我擦了下脸上的眼泪。原来我要面对的始终是自己。我有太多顾虑，我的内心始终不相信真的会有人接受真实的自己。我担心自己没有爱他人的能力。我真的可以顺利地谈一场恋爱，顺利地走进婚姻吗？第二天，我跟于彻摊了牌。于彻，我想来想去，还是想跟你说清楚，我真的只是把你当作弟弟。于彻认真地盯着我。江林，很久之前我就注意到你了。当年我知道你和董学长分手，我就在想我是不是有机会了。说完这些，他换上了没心没肺的那副笑脸。喜欢也不是说收就能收回去的。放心，我不会越界。其实，我觉得学长真的还是没有放下你。我在心里想的却是，这一次他应该是彻底放下了。电话响了，是我妈。我以为又是叫我相亲，犹豫了下，还是接起。电话里，她的声音透露着焦急。江林，你爸生病了，你有时间来下医院吧。赶到医院，才知道我爸前不久身体不舒服去检查，结果不太乐观，今天刚拿到结果，确诊胃癌。我愣了下，我的心里还是一瞬间很难受。即使我和我爸从小到现在都很少说话，感情很疏远，我也不愿意听见这样的消息。医生说，我爸发现不算太早，需要做手术配合化疗。我再看看我妈，虽然她不止一次跟我说过后悔嫁给我爸，此刻在医生办公室，她听见医生的话，又一次情绪爆发。我安抚好我妈，回到病房，看到我爸熟睡的样子，确实比之前要憔悴很多。其实我在长大后了解到他们小时候的糟糕的成长环境，也理解了他们为什么那么对我。他们大概也不懂该怎么做父母，没被爱过，大抵是不懂怎么爱别人。我请了几天假，在医院的这几天，我们一家人还多说了很多话。说着说着，又说到了我的终身大事问题。我妈叹口气，你总是说忙，相亲的时间都没有。自从你和小董分手后，就没看见你再带回来一个男朋友。小董就挺好，你们当年因为什么分手你也不说。在这个节骨眼上，我知道这件事对于他们来说意味着什么，也就安静地听着，没有说什么。我爸破天荒开口，你和小董有没有可能复合呀？我连忙回道，哎呀，没有，我们没啥联系，他现在没准都快结婚了。就在他们略显失望的眼神中，正主董卿也推门而入。他提着果篮和一堆东西，冲我点点头，直接奔我爸妈而去。我爸妈显然对于他的到来很开心，他们明明有点严肃，说话也直来直去。那时候他去我家，他却总是能跟他们聊得很开心。我妈第一时间把我叫过去，一脸看破不说破的表情。我尴尬地待在旁边，下意识地躲开了董卿野的目光。过了一会，我爸看了看他，又看了看我，刚要开口，我马上站起来，拉起董卿野。爸，董卿野估计还没吃饭，我们先出去吃饭。说着就拉着他走了出去。在走廊里，我松开了他的手。董卿野看着我，眼神里都是关心。你是不是很担心？
我找家里联系了这家医院的专家，明天给叔叔会诊，手术一定会成功的。我下意识还是拒绝，谢谢，不过还是太麻烦你了。董卿爷的手按上我的肩膀，江林，当年去你家叔叔阿姨也对我很好，你真的不用跟我客气。我点点头。那之后，董卿爷每天都过来，他在病房的觉氛围轻松了不少。到了手术的那天，我们全家都有点紧张。在做手术准备之前，我爸把我单独留下。林林，其实爸很后悔在你的小时候在外面工作。等我回来后，你已经长大了，我实在不知道该怎么和你相处。我和你妈也不应该在你面前吵架，我们很怕因为你受到不好的影响。我怕我再不说就没机会了。我握着我爸的手，眼圈红了，哽咽到说不出话。送我爸进了手术室，我握住我妈的手。董卿也看到我泛红的眼睛，握住了我的另一只手。这一次我没有拒绝。手术很成功，我绷紧的神经放松了，独自躲在楼下没人的角落，无声流泪。其实我知道我爸跟我说的那些不能改变过去，只是这多年的委屈好像此刻有了出口。原来我也是被在意的。一只手把我揽过去，我被董卿也拥在怀里。那一刻，我的情绪像开了闸，再也控制不住。我在他的怀里肆无忌惮地放声大哭，他就安静地陪着我，没有说一句话。哭完了，我不好意思地抬起头，不好意思，把你的衣服都弄湿了。他笑了，用手擦去我脸上的眼泪。没事，别人不行，只有你可以。我回避了他的视线。我们回去吧。我低下头，转身就走。董卿也轻柔地把我拉回他的身边，正是我的眼睛。江林，其实我以前觉得你有一些防备心，我想我总有一天你能主动走向我。重逢后我想明白了，你站在原地不动没有逃走，就是在主动。以后你在原地不用动，我这辈子都要主动走近你。你现在不要想怎么回应我，我们先回去看看叔叔怎么样了。我看着他的侧脸，我承认我再一次心动了，原来真的可以重复的对同一个人心动。我爸术后恢复得很好，我妈看我和董卿也熬了好几天，让我们回去休息。在车上，董卿也想起来什么似的。对了，江林，那是个误会，这段时间实在是太累了，我没来得及反应，就一秒睡着。一觉醒来，我迷糊中看清楚了，又一下子坐起来。我怎么又在董卿爷家？董卿爷的声音传来：醒啦，起来吃饭。我怎么又在你这儿？董卿爷走过来，坐在床边上。你睡得太死了，我还是不知道你家密码，就带你回来了。你放心，我这次也是睡的沙发。我笑了。其实姐姐来找过我了，我都知道了。那时候你很伤心吧？对不起。我看着他心疼的表情，摇摇头。我又看了看四周。所以你后来一直在这里住吗？我们分手后我就买下来了，我舍不得我们一起布置的家。他又摆出那个委屈小狗的神情。我走过去，看着他的眼睛。我也舍不得你。他欣喜地问了我好几遍。真的吗？这是你的回复吗？我笑着点了点头。明媚的阳光透过窗，照在我们的身上。我知道我还有很多要克服的人生难题，但是这一次，我不想再错过我爱的人了。往后余生，我会慢慢地把我心里的话都告诉他。